哎，这白鱼真好，那眼睛正亮，新鲜，活的呢。啊，那是刚出网的。他们打鱼我也看不着。明天还溜网。溜网都得在大里面溜，咱看不着，太远了，危险的说。他们溜网都是开沙轮车进去。应该是。是。这肉锅呢？肉锅肉多。好吃，你那肉挑不出来了。这个是白鱼啊。白鱼，后来我翘嘴的就是白鱼，这就是肉锅。哎呀，小嘴，你看这嘴，特别新鲜，这血，哎，还看着就鲜呢，少放酱。酱，咱酱就吃这个鲜味儿。咱家酱不好吃，没那咱家酱有味儿。反正就少放，别磕到手。放点咱家辣酱好吃。辣酱好吃，对。放点辣酱。这有个肠子吧？看。我妈要炖鱼了，锅里放油了。这鱼啊，看着就鲜，看看这小嘴翘的，你看这小眼珠子，正亮，溜溜圆。上来活的话，那是太新鲜了。野生鱼，特别是湖鱼，特点就是出水必死无疑。朋友们，这个是我家配料啊，我家配料一直都是生姜、毛葱、辣椒、八角。酱爆锅，自己家下的黄豆酱，用油给它炸了。我这嗓子吧，想说话声音大都不行了，就跟那个太监声音似的。把配料放锅里面爆香。哎呀，香！来了啊，放啤酒。卡啤，完了，啥也卡啤了。添汤，一添汤就没有气了。嚯，我们这大铁锅火候急呀，来得快。鱼下锅，这鱼不小啊，大，特别是这个白鱼，这是大白鱼的鱼苗子。我爸在车站那边买的。给的啊，你爸去买的给的。放点盐，放点胡椒粉，再添点汤。尝，真新鲜，一天天就吃好吃的。这还有一盆牛舌头、牛脸儿、牛耳朵，我们家全是好吃的。我们家室内啊，靠门近的地方就是保鲜的冰箱，上面还有冰碴的。以前赶车老板相当于现在开奔驰、宝马。那咋的？一整捂住了，还啊，一整就捂来。那是一个非常荣耀的职业。农村来说，就农村干活人一瞅就是开宝马车。干牛车、马车呀？干马车辉煌，辉煌。干牛车有点赶不上马车。啊，那我还在那生产队，我小啊。那骑马的呢？不牛逼啊！我那咋就没有骑马？骑马也行。你姥爷放马，完我去接他，天天接他，可高兴接他，给我抱着马顶上，这咋我可牛逼了，咱给他，我爸在地下走。笑死了！我爸在底下走，他放马给我周马顶上，完我就坐着，他惯孩子，你姥爷从来不打。完了，你看孩子多姑娘，他也不小啊。你五姨他们那连那啥，就是那个喂马那豆饼切，谁要吃那个可鲜了。那是赶上60年代了，是吧？就显了，拿一块那个就切的，就高刀就腾，高锅腾完了圆乎了，就高刀一切一卷卷，完拿一块吃鲜的，这小孩巴着巴的，他老都吃啊，就鲜呢，好吃。我那咱，你五姨她更可怜，就是那我五姨夫那时候就是车老板吗？你五姨夫是那时候就相当于开宝马。60年挨个钱，笑死了！你五姨净搞火盆烧吃呢，完然后那个挨饿呀，挨饿那个
要野鸡那腰豆就刚那些，再找那个你点几小烟灰盒，就那个就点那个烟火盒，烟火盒里头搞点那黄豆粒儿。完了他饿了，我妈上外炒草籽儿去了，他讲的我不知道，我那咋没有我呢？完了我妈去捡草籽儿，他就把那野鸡腰豆搁火盆就烧吃，一吃到嘴里撒舌头。哎呀妈呀！完了赶紧吐了，就要就完了。那孩子都小一个儿一个，人家解酒啊小啊一个儿一个，可困难。赶上实在不好。我那咋我是听人讲的，我那咋就好了。我小。那时候能活下来都命大呀。哎呀，人家没有死的，看别人家有死的，饿死的。我们家炖鱼啊，基本上不超半小时，也就20多分钟。你看这个大锅冒热气呢，一会儿就出锅了。鱼好喽，好了，你不开锅？我这开它都说好，我开自己更着急了。我直接替我责归呗。我说鱼好了也开锅。鱼好喽，有点香气，有点香的。点缀一下。真不错哎！这一个勺子还不行啊，这俩勺子扯。一个勺子提不起来了。哎呀，忒大的，脑袋掉了。可别。这鱼头也好吃，冷水鱼呀！哎呀，你别小看这一盘鱼哈，你看它长得都差不多，它不是一个品种。哎呀，还有箩锅，肉真多。箩锅，这比饭店炖的好吃多了。哎呀，我待会儿吃个鱼泡，都没搁味素。行，不放味素，不放味精，咱这吃的天然的鲜味儿。上菜喽！这个地方挪挪。哎呀，太带劲了！这看着好菜也得喝点儿啊。你这汤泡米饭也好吃，泡米饭下面条，下面条老鲜亮了。溜的。青海湖鱼。我手脏，这个让我切也行，洗也行。我这洗的也洗不干净啊！你要是猪头肉的话，这地方就是肥肉哈。这牛头这全都是筋，和胶原蛋白。哎呀，香，够吃了。够了妈，不切，上桌吃饭吧。哎，泡点汤呢。今天呢全是硬菜，得喝点啤酒啊，要不对不起这个菜。我们家平起了就拴在桌子下面。嘿嘿，头不梳脸不洗的，就开始吃了。我今天拿碗喝了，怕这一瓶喝不完。哎呀！咖啡真好喝，牛舌头，还有鱼，吃哪根儿？吃哪根儿行？我吃那个掉脑袋那个。这儿，那正好大，让爸吃。让我爸吃。这儿呢。我是带脑袋的。这儿呢。那你吃吧，你慢慢的。来，吃吧。那我这太大了，这吃吧。这是那条白鱼吧？这在墙上。这肉掉你都拿下来也。有没？放这吧。放这吧，你们吃吧，大伙吃。上箩锅比那还好吃，是吗？那你不会吃，是吧？你爸会吃。这就已经好嫩好鲜呐。新鲜怎么能好吃？头一水鱼是活的呢，到家活的。我刚才想我看你躺，我看哎呀，鱼回来了。买都买不着这鱼。你去年买人家那花那个多少斤？20多斤，是吧？大汤啊，忘了，反正挺好吃的哈。咱家还有个大鱼，过两天做，等我病好了。有病的时候不想吃鱼。哎呀，这鱼真嫩。吃个牛舌头吧，蘸个蒜酱吃。
香。蘸这酱吃，你看就膻味，这样味。那蘸羊肉了是吧？辣椒油，蒜，还不能全吃没了，人家煮羊肉还蘸啥？有的剩的啊，那啥。像还有跟着干巴了，给我拿回吃。那羊肉还是清水煮，蘸酱好吃，原汁原味儿。对，哎，这酱真好吃。这顿菜呀，又有鱼又有牛肉的，真好吃。看口条，牛舌头。再配点这个酱，够不够啊？不够给你这个。够。我们家一个比一个有量，就我没量。